100块钱3只的，你问他敢吗？现在呀，然后什么行业都太卷了，不要然后从评论上，然后说我这个鸡然后多贵怎么着，不要拿那个100块钱3只跟我这个鸡比。现在你看看我们家这个养殖的环境，还有这个鸡，这个是纯散养的，然后那个100块钱的3只那个能跟我这比吗？这玉米在这堆着随便吃，那跟这个根本就是不一样的。所以啊，就是如果就是别人干养殖这种环境下，然后他也不可能是100块钱3只然后去卖的。现在这个玉米1块多钱1斤，那都不现实。凤是然后动动脑想想这个什么是真什么是假都知道。咱们这个东西毕竟是1分钱1分货嘛，最简单的就是我们家的鸡你可以拿去先吃后付款，100块钱3只的，你问他敢吗？